哎呀，拌皮羊，拌这样嘞。好，行，好，来个盐焗鸡。大家好，夏天哈，现在是到了最热的时候。今天哈弄了半只羊哈，今天晚上上大棚的小院哈炖肉一下子，吃阜羊炖阜羊汤。我看俺那些兄弟们哈有空了都叫来呀，走。怎么？哎呦，这么大只羊吧？哎呀，半只羊。来抬着。哎呦，那抬着。哎呦，这是半只羊啊，半羊要写命。哎呦，还有个羊宝贝嘛。亲亲的我的宝贝，哎呀，我要飞过高山。不唱了，开始干活。这个羊肉要怎么吃的？这个羊羊肉这样吧，大婆，烤个烧烤啊，剩下呢我咱就搁过来炖。你给打电话说就来吃羊肉，什么地方？羊肉还没开始做，等我做了。哦，啊行，好，感谢啊，好。先把烧烤的弄出来哈。好嘞，哎，来再嘎点雷馅儿。哎呦我操！大木这块烧够吧？够了。我操，今天叮咚真奢侈啊！这2条大羊腿啊，今天晚上煮。哎，洗的干净的哈。羊肉下锅了啊！哎呀，加水，先抹上啊。杨总，有啥？炖的阜羊哈，杨总的真好。这大壶的切呗啊，大壶的切，大壶的抠。怎样啊？依然那么帅？没有，我一听说你要是炖大菜又给我补，我不得抓紧来嘛。行，姐夫，今天这么好的菜，不得喝点好酒吗？那是必须的。今天咱们喝点酱香型的好酒。什么样的好酒啊？就是这款赤水河酒，美好。经常喝酱香酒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，赤水河是中国的美酒河。今天咱们就喝赤水河酒。瓶盖上1979标榜着赤水河酒商标的诞生，瓶身正面一条金色赤水河流，从远到近流向未来，也记录着赤水河的辉煌。那确实是一款好酒啊，一会儿尝尝。哎，对。哎，炒松本啊！哎呀，今天迎来了咱这个阜羊肉腿，这个在东北炎热的夏天啊，吃阜羊，喝酱香酒，来，咱尝尝。这个酒怎么样？酱香浓郁，绵柔顺滑，口感醇厚，回味无穷啊！确实好喝，知道为什么好喝吧？积酒3年，老酒10年以上，能不好喝吗？味很好。哎呀，刘总这个东西的，必须的。这个阜羊汤哈，这叫阜羊汤。这羊汤是我炖的哈，你尝尝。新鲜的，味很好。来，开始吧，饮一块。啊，你给。哎呦呀，这块，张总，刘总给大鹏饮一块啊。哎呀，来，你俩的尝尝今天的阜羊哈。夏天热了，虽然满头大汗，虽然衣服湿透，但有小阜羊，有羊汤，依然那么快乐。今天就是吃羊快乐。当那腰子呢？你不把你腰子吃了吧？哎，哎呦，吃腰子，你吃羊，咱俩饮一半。这还能分开吗？哎呀，我得给刘总分开。你给大鹏分去了。这怎么吃哈？姐吧？啊，不用使筷子，就这样。还是大鹏手艺好，尝尝腰子，味非常好。一口没了啊！来，够了。哎呀，尝。哎呀，你好。哎呦，小羊排下边是羊腿，哎呀，
哎，这个地方好，这是紧。那紧是吧？你给俺姐弄点尝尝行吗？俺姐忙活半天了。好好。干什么？来，你打哎呀，我这么大吗？哎呀，俺姐快好。哇那个天！高老板，还有个小的。这个小的是吧？嗯。哎呀，来，小点手点。嫂子，我不吃。真香。那我好咬呢哈。你们看咸蛋也正好是吧？很入味儿，真是。离乎了都。来，我敬杯酒吧来。来，今天俺的姐夫这领个小羊哈，这个上这来转羊吃，太好了。在这个小院呢，咱又再次相聚了哈。前两天那个不舒服，然后那个一直没老一块喝个酒，我是怪想得慌了。今天咱又实现了，喝起来吧。好嘞，来，开劲了，开劲了。今天也是给大鹏啊，祝他康复了。吃别的菜啊，今天就别空着了，使劲吃呗。使劲吃，尝尝刘总做的豆腐啊，都有福。青椒炖豆腐，你吃过了吗？来，乐江吃啊！我今天这豆腐绝对入味儿，这是入味儿。绝对入味儿。你这是个特色。里边放盐了吗，姐夫？放了。放了。哎呀，那要写明了今。天我炒兔子怎么样？乐江，挺好吃，我吃了。是啊，今天没切熟哈，今天我没切。没有不。全来，土豆丝炒肉。来，老刘，那个感谢姐夫安排张嘴拌皮子呀。腰子我也吃了一半。就一嘎两半，这不就拌皮了？对，一嘎两半，腰子嘎一半呢。来，那个感谢姐夫那个盛情款待哈，这个羊腿一吃要写明，那个腰子一吃也很给力，也是感谢大鹏烤这个烧烤，真的很到位。天好啊，月圆花开，来杯。来，大哥今天晚上有事哈，没落累，咱继续喝哈。今天晚上是啊，大鹏刚出院，到咱这么年龄哈，首先得那个是保护好自己的身体哈再次吧，感谢啊丁总在大伏天来3伏天安排那么阜阳啊，给我们犒了啊，谢谢丁总哈。来，今天晚上就是一心一意一个酒哈。首先祝我们哈身体健康，越来越好哈。好，来，好。其次哈，祝那个什么大鹏丁总哈这个顺利，健康，平安。平安。你投了多呢？我很麻的。基本上就靠枪。羊肉炒藕，杨总，你就别说了。今晚上得感谢哈，感谢这个丁总监的家，弄的这个羊哈，大夏天的哈。主要是你们来帮忙。再一个吧，就是感谢大鹏提供这个小院哈，场地。第三吧，就是这给我们在一块儿啊，其实也不是为了吃，不是为了喝，就是一块儿拉拉呱热闹，是吧？就是几天不见都心里痒痒的。来呗，玩呢。一心一意一杯酒，来，投了朋友们，投了。其实啊，在这么热的夏天，这么热的伏天哈，我们虽然这个都淌那么多汗，内心哈不是火热啊，是冰凉，有丝丝的凉意，还有惬意的感觉。你看我手干什么？我看看好不好？恢复中。行，别看那么多，这期视频吧就到这了，感谢大哥大姐们观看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